培养孩子坚持不放弃的毅力，妇幼关怀成长协会举办大手牵小手单车环台的公益活动。今年是迈入第四届，来自国内外的志工将带着14位的小朋友踏上环岛之旅。这第一站呢，就从台中来出发，并分别将在高雄和花莲举办3场弱势关怀的活动，希望让更多的民众投入关怀在地弱势学童。头戴安全帽，身穿防晒衣，全身做好防护措施，在脚踏车上蓄势待发。倒数3、2、1，众人齐鸣笛，宣告2016大手牵小手单车环台公益活动正式起航。第一站就从台中出发，将进行13天的环岛旅行，骑乘里程数大约1110公里。我觉得这个活动又有志工朋友哈，大家随行，相互的照顾。我经过环岛的这个单车之后，我相信这些孩子们，他们一定更有自信心，然后更知道怎么样呢？互助合作。透过这样的一个整个环岛，我觉得对小朋友而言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磨练。那么我也相信，我们小朋友一定能够完成啊这一个伟大的啊，而且充满这个意义的一个活动，让自己可以更独立一点。然后学到自己就是要自己准备很多东西，都要自理，然后就觉得学到很多东西。为了培养孩子永不放弃的精神和毅力，妇幼关怀成长协会已经第4年举办单车环岛公益活动。来自国内外的志工带着14位小朋友从台中出发，沿途经过14个集结点，并分别在高雄和花莲举办公益活动，像是募集发票、公众演说等等，甚至这些小朋友还会亲自下厨煮饭，将爱分享出去。我从去年原本还是在就读巨人国三的时候，到今年我已经就读台中女中，这样子就等于是有德智体群美，我就让自己更完美。最主要是要培养孩子坚持毅力不放弃的这个态度，因为其实现在很多的年轻人最欠缺的就是这3个部分。那因为他们是属于比较弱势的团体，那我们就是希望能够让孩子在培养出这样子的一个毅力坚持不放弃的态度，可以协助他们脱离贫穷。协会表示，希望透过这样的环台活动，培养小朋友能够自理生活起居，还有解决单车基本故障问题，同时也能提升他们的自信心以及自助助人的观念，还期望更多人看见这些学童的努力，让更多民众投入关怀在地弱势学童的活动。记者陈昭安，台中采访报道。